用眼睛探索气味。欢迎回到猴头菇香水 House， 我是 Oscar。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我们频道，那么你会在这里发现一种对气味的全新体验。你会发现在这里视觉、嗅觉、听觉这三者似乎可以相互转换。就比如我们今天的主角来自 Prada Luna Russell Carbon 红月号炫黑男士。Carbon 采用的是一个上黑下颜的包装，在中间有一条经典的 Prada 红标 logo。整体瓶身采用了玻璃加磨砂橡胶的工艺组合，暗黑色的玻璃暗示了 Carbon 碳这个元素。与包装相同的正是它同样鲜明的 Prada logo， 透明有机玻璃材质的瓶盖，还有红色风骚的喷头，无处不在的骚气从香水瓶中散发开来，展现了红月号的感觉。这是一瓶在2017年由 Daniela Rush Anglia 为大家带来的男性香水。可能有些对调香师不是很关注的朋友们会对 Daniela Anglia 这个调香师感到非常陌生，但是我提起他的香水，你们一定非常熟悉。就比如 Miu Miu 的同名 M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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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iu， 以及宝格丽的蓝茶，或者是 Maison Martin Machia 的第一瓶香水无名，全部都出自这位女士之手。作为一位先学习哲学而后转投调香师的调香师来说，他的经历和香水是同样的丰富。那么更多关于这位调香师以后的故事以及香水，我们在未来再和大家一起分享。Carbon 作为一瓶复奇调的 EDT 香水，同样采用了部分传统复奇的结构，而在香水中呢，复奇调是属于一种结构型的香调。传统来说，它一般采用了橡木苔、薰衣草以及香豆素。然而在经历了近40年的发展，复奇与和过去大相径庭。我手里的这瓶 Carbon 就是一瓶现代的复奇香水。Prada Luna Russell Carbon 中文翻译为普拉达红月号炫黑男士。Luna Russell 是一支来自意大利的帆船队，而其新船 Luna Russell AC75 在今年的美洲杯和 Prada 杯上分别斩获了亚军和冠军。而 Carbon 的灵感正是来源于这支 Luna Russell 船队以及人类与海洋拼搏的精神。南方这几天突然就来到了一个比较热的天气，温度呢上到了26度，而湿度也有大概60%左右。在香水刚喷出来，最吸引注意力的便是一种清冷的柠檬味，如同刀锋一般的锐利在鼻尖绽放。然而随着几次呼吸，这种清冷的味道渐渐地变成了一种辛辣，而这正是我们在香调表中看到的胡椒。大约呢是在20分钟左右，一小口闷甜开始涌现，这才意识到原来是薰衣草的味道，而伴随的一起缓缓出现的是一小丝碳，碳的气味若有若无，一点肥皂的皂感也随之涌现。随着时间再次向后推移，气味变得好似雨天的土壤，又有点好似锈迹的金属。广藿香在末尾则是以一种薄荷的味道出现，这空灵的感觉诠释了对香调表中水这个概念。然而这与我记忆中的 Prada Luna Russell Carbon 却不尽相同。虽然都有记忆中的胡椒，但是感受却不尽相同。我百思不得其解，为何同一瓶香水却在现在找不到原来的感觉？而这一切疑问都在一天一夜让我找到了答案。原来只有在下雨天才是 Carbon 真正绽放的时刻。同样是香甜的香柠檬打头，一股甘甜先是涌了上来，然而在6分钟左右，
原本没有的酸味也渐渐冒了出来，而胡椒的气味变得微不可察。薰衣草仿佛从泥地里刚刚拔出，带来土壤的新鲜，而由于水的气息与雨天相融，薰衣草也变得温柔了起来。薰衣草在肆意弥漫了大约3到4个小时之后，广阔的味道才开始涌上，用一个更为温柔的清甜代替了薰衣草的锐利。而这正是我所熟悉的 Luna Russell Carbon 的味道。还记得在伦敦，下雨是一年四季的主旋律，也正是在某个雨夜，让当时还是小白的我骤然迷恋上了 Luna Russell 的气味，也成为了我多年的签名香。总的来说，这是一瓶适合春夏秋、夜晚还有雨天的香水。如果你也常在雨天独自坐下，那么不妨试一试这瓶香水。好啦，这便是我们今天关于 Luna Russell 气味的分享。如果你有什么问题，欢迎在评论区与我留言。I will see you later.